好朋友们，明天早饭是关键，早饭吃好，一天都饱。这个吐司就交给你们了。哎呦，这不美好生活吗？满足的幸福的吐司，超幸福吐司。今日份神奇料理超幸福吐司。第一步呢，咱们来打几个鸡蛋啊，2个打散，1:1的牛奶，放黄油。蛋液倒进去，面包片啊，压一下啊，我们全程小火，先盛出来一扣啊，然后给它翻过来，妹的恨朋友们，一片儿，再来一片力量，翻上来对折。打广告城朋友们，你的厨房已经在等你了。